这些一跃而起的氢气球可不是为了庆祝节日所放的。对放气球的人来说，这些气球承载着改变的力量。这些装有传单、录影光碟、随身碟，甚至是钞票的气球，将会升上3000至5000米的高空，并且越过韩国边境的38线，飘向朝鲜。这些脱北者希望透过一张张的传单，能够让朝鲜人民知道金氏家族的真相。金正恩세습독재를북한의전체주의체제를무너뜨린건오직북한주민들만알수있어요由于朝鲜人民长期只接受官方信息，要让他们相信传单的内容也成了另一个挑战。这名脱北者就将自己的切身经历写在传单上，希望能够打开同胞们的视野，意识到目前的情况。심지어전화번호하고이메일홈페이지다써서보냅니다그러나과학원에연구원누구였고삐라고내가왔고그래서이걸보낸다虽然被批评者质疑这些传单的成效，也冒着随时会被朝鲜刺客暗杀的风险，但是他们相信，与其透过武器等等强硬手段，透过软性以及和平的方式，在不远的将来，朝鲜将会迎来改变。